受其心意其诚，一日一便，耐长度也。这是古人对正常排便的论述。那么什么是便秘呢？国内的专家共识给出的定义是，便秘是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，在不使用泻剂的情况下，期间内自发性排空粪便不超过三次，且粪便干硬，常有排便困难。膳食纤维主要是植物性食物，在小肠不能被人体消化吸收，就进入大肠开始扮演性道夫角色，能增加粪便体积。一克膳食纤维约可增加20克粪便体积，且由于吸收了大量的水分，使粪便变软而更易排出。此外，可溶性膳食纤维还可以通过被肠道益生菌分解利用，来改善肠道菌群微生态环境。不可溶性膳食纤维可以机械性的刺激肠道蠕动，促进排便。膳食纤维主要存在于蔬菜、水果、粗杂粮、豆类、薯类、菌菇、海藻和坚果中。通常来说，这些食物不仅富含膳食纤维，且营养价值比较高，热量又比较低，适量多摄入一些，不仅能预防和缓解便秘，对整个身体健康也都有好处。小贴士：一、全谷杂粮能帮助预防便秘，保持肠道通畅；二、十克油脂干木耳，水发后150到200克，正好一盘凉拌木耳，其中有3克膳食纤维，相当于一天需要量的1/10，又助于预防便秘。三、熟透的香蕉能预防便秘，但如果没熟的香蕉吃下去，反而可能加重便秘。四、牛油果富含钾和膳食纤维，正是很多女性摄入不足的，尤其适合宅家里运动量太少的人，不但有利心脏健康，还能预防便秘。多膳食纤维，多喝水，多运动，这是改善便秘症状的法宝。或许透过饮食和运动，便秘症状能迅速改善，不用看医生和吃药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